妈妈，爸爸真的不回来了吗？小飞的身后有谁？有妈妈。你在这装什么好人呢？你以后少叫我小飞妈，我叫方文芝。不是说不要你来送吗？你来干什么？就是给你在点路上，我不拿。城里骗子特多，乱得很。妈怕，你得来接妈。知道了，我现在正在工作，我没时间听您啰嗦。行了，妈，你走吧，你不要在这给我丢人了，行不行？这里是玉门医院，你是方文芝的女儿吗？小飞，要像到这种程度，疼起来跟要命差不多。都病成这样了，您还不去医院？您到底想干什么？我们两个离开这个地方。世界上应该没有活得失败的老人，一想到他们可能随时会逝去，真的太可惜了。我拿青春赌明天。妈这辈子也没住过这么好的房子。现在就送您去医院。别送我去！妈妈的身后有谁？我现在很努力在工作，你为什么不给我时间？你是世界上最爱我的人，可是从来没有说过我爱你。妈妈，对不起，谢谢你，我爱你。我闺女来了，来看妈妈来了。